其实它保养的方法很简单，晚上要睡觉之前，把你的洗衣机的水位漏到满，那你大概放1500cc 的，把它放进去搅动，你明天起来打开，你自己会吓一跳。很干净，不是很脏，很脏。我们曾经看过人家拆开洗衣机保养，里面有虫。哦天哪！你要想想，你怎么会有虫这件事啊？跟事实上就是这个样子。大家今天晚上先去洗你家的洗衣机。Hello， 大家好，我是何玉，欢迎收看家事研究所。我们很常洗完衣服，然后穿上去之后就觉得，好像越洗越脏的感觉。但是其实是不是因为我们的洗衣机本身就很脏？清洗洗衣机的概念，其实大概在7、8年前才开始，以前也没有人这样的观念。那因为我们本身洗衣店的洗衣机的结构跟一般我们家庭用的结构是不同。洗衣店的洗衣机它是钢面的，洗衣壁它不会着菌，也不会着水，就是水它不会附着在上面，因为太光滑了。那我们一般家庭用的是塑钢的，所以它就比较容易着菌在上面。杯子的话，你如果说一天喝完，我们要在喝的时候，我们通常隔天会再洗嘛，然后要装盛水再洗。那我们洗衣机却是大概1个月、2个月、3个月，甚至有人买来终身没洗，终身没洗，终身绑固嘛。对，你没有用干净的环境去洗涤你的衣服，怎么会干净？你等于是越洗越脏。如果有仪器的话，我本来我的衣服不要放进去，搞不好细菌是50%，对，我丢进去，搞不好是逆污染，搞不好就更严重，因为它环境就是一个细菌的温床哈。我们在洗衣机存放的空间有时候太湿气太重，或是我们习惯把它盖起来，对，它就很容易酝酿更多细菌。像我们洗衣店本身，只要洗白色的衣服，我们就会等于是在清洗洗衣机因为我们会放过碳酸钠，会让它做消毒的动作，对，消毒动作，没错没错，就比较不会有这种状况。那一般我们家庭用的，我会抓一个平均值，大概1个半月到2个月一定要保养。对，那其实它保养的方法很简单，晚上要睡觉之前，把你的洗衣机的水位漏到满，那你大概放1500cc 的过碳酸钠，把它放进去搅动，可是你明天起来打开，你自己会吓一跳。很干净，不是很脏，很脏因为它会整个那个所有的细菌、所有脏会浮在最上面，很可怕。我们曾经有一次某某电视台来采访，说要采访家里洗衣机，我说我没有，我去借我们房东的。那时候我们才泡2个小时左右，泡一下就是飘出很多块状的东西。房东说这是什么？我说这是你们家的洗衣机。我说那是海苔。哇，会不会里面还飘出蟑螂或者什么之类的？或许都有可能。我们曾经看过人家拆开洗衣机保养，里面有虫啊。天哪！你要想想，你怎么会有虫这件事啊？跟事实上就是这个样子。大家今天晚上先去洗你家的洗衣机。在网络上有流传说，有人用小苏打加白醋清洗洗衣机，这可以吗？它是可以清洗的，可是它的效果没有那么明显。没有。旁边那种胶条啊，需要做清洗。那一个其实胶条正常，如果你要真的把它用掉的话，其实是要用漂白水去把它粘在上面，因为它其实是发霉啦。有些胶条久了它是发霉。因为这个又关于你的洗衣机是滚筒式或是直立式，不一样。滚筒式它是侧边嘛，它下面就比较容易附着细，因为水分会有嘛。那如果直立式就比较不会这个问题，因为滚筒式的细菌都在下面，你上面的胶条你是看不到所有的污渍的。你看洗衣机这么大，它排出水的水孔大概有可能就这么大而已，那个流量不急，没有那么快的话，它污渍就附着在这个周遭。这是正常的现象，没办法。那我再问一个，就是我们自己洗跟像外面有一些师傅来家里清洗那种，差在哪里？如果是能够找清洗的师傅，当然是最好啦。因为讲真的，它是整个结构都拆掉。这整个把那些大清洗。一般的话，如果是那一种直立式，我知道行情大概1700到1800，不一定，每个地方都不一样。滚筒式的就有可能到2500以上，甚至有些拆装的师傅他不愿意拆，因为他说滚筒式的螺丝太多了。我曾经有问过同业，太麻烦了，太难拆了，这里倒是很复杂，自己平常保养要做如果要找人来拆，就可能1年到1年半拆一次，对，会差很多。你就会看你的洗衣机有洗跟没洗的差距有多大。天哪！那我们今天讲完了这么多观念，我们就要实际来教大家到底该怎么洗。对，好，Go。我们现在来看到这台洗衣机了，那我们首先要开始做什么样的动作呢？一般的话，我们自己在家里的话，通常我会把水位设定到最高，就是它像这台洗衣机，它有没有从16，它这里有开始低水位一直往上叠。那我要浸泡的时候，我会把它设定到最高的水位，像它最高水位就是60公升。那设定好之后，我当然是启动嘛，启动它就会给水。给水之后确定好了之后，我就会开始投入过碳酸钠。过碳酸钠，有可能家里讲的是增艳漂白剂。去卖场买的话，它通常不会像这么白，它通常有一些蓝色的颗粒或者别的颜色的颗粒。那我都会建议消费者就去化工行买，比较纯度会比较高一点。就是因为我们单纯就是要过碳酸钠，其他东西我们都不用就是好了之后我们就把它倒进去，启动之后大概搅动30秒到50秒左右，我们就把它暂停。
隔天早上再来是洗涤的。哎，对对对，哈，就正常我们就把它倒进去。对，我们就把它倒进去。那因为我讲过嘛，我们很多东西都要把它溶解嘛，这倒进去也是一样。它其实一开始会稍微起泡泡。啊，因为重点是，其实我们冷水的话，它饲养很慢。那因为我们家里取得热水很难，好，所以我们只能用冷水啊，就是按启动，让它稍微搅动开来啦。那搅动开来之后，我们是让它的过碳酸钠确定的溶解开来，啊，大概30秒左右，我们就可以把它按暂停了。这个过碳酸钠到底要倒多少量？其实大概是我们1000到1500都可以啦，看你的洗衣机的大小。啊，你会看看它现在水跟刚刚不一样，是因为它有在慢慢的冒泡。就是它有慢慢在分解，只是它没有那么快啊，可能我们明天就看得到。所以大概就是放1个晚上。哎，对对，我会建议，因为其实我们卖场看的话，他买去垢源，他是叫我们放4个小时，可是我建议是可以放1个晚上。哎，对，它其实水你仔细观察，它一直在变化，因为它一直在饲养。所以它会偶尔冒一点泡泡上来。像旁边这边呢，我们一般在家里也是需要特别清洗嘛。一般我们很少设定水位这么高，为什么把它设定这么高？因为通常我们洗衣服大概在这中等水位，对啊，它自己大概在这么高而已。那我们相对这么高的时候，污渍也是大概这么高而已，它不会到这个上面，因为它本来这个环境就是干的，它不会有什么污渍啊，什么我们洗出来脏啊，或是说有时候里面太湿，但是就是很多的细菌，又在冒泡泡，它就是会这样开始冒泡泡，它就是在饲养啊，它就在饲养。如果它已经是隔天了，满满的脏污，那这些水排掉了，它会不会还是很脏？要让它空洗2次。就是我所谓的空洗，就是现在是没东西嘛，就是刚刚就是这个过碳酸钠。那我们洗的时候就是煮洗1次嘛，那跑3趟洗清，就是总共有4个注水的流程，那叫1趟。都整个脱水完了之后，我会再洗1次。哦，哎，对，我会空洗2次，这样会比较干净，不然里面其实很脏。那我们就静待它洗出脏污，我们明天再来看它的成果。没错。没有搅动，一搅好可怕，有没有？跑出来了，有没有？有没有里面很多？哦，我暂停。哦，有啦，海苔来了啦，要不要？这真的非常脏哎。对，一般我们如果真的没保养，是你越久你会觉得越可怕而已。天啊！那如果我真的是一辈子都没有洗，那个洗出来是黑色的水。如果是这样真的话，我就建议去找那个拆装的师傅，因为你会看的会惨不忍睹。天啊！所以我觉得大家今天听完这一集，先回去洗一下自己的洗衣机。对，没错。好，今天非常感谢洗衣达人教我们这么多小知识。那喜欢我们节目的话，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会分享更多家事小 paper 给大家哦。那我们下一次再见喽，拜拜。拜拜。